我认为中国、俄罗斯并没有想要跟日本进行什么外交，主要是什么？要来遏制日本的军国主义，以及遏制日本的武力再起。这什么含义呢？因为高市早苗自己讲的台湾海峡如果发生战争，他就要怎么样？要出兵。换句话说，如果武力发生在台海，你要出兵，你日本认为你有权利、有能力可以干预两岸的问题，那对中国大陆当然是可忍孰不可忍。所以以中俄两国现在的关系对于日本这种企图用武力介入周遭事务了，当然会有高度的警戒。所以这一次我觉得很客气。你看他辽宁号绕到了那霸以后呢，就往右转到太平洋，然后好像那边有夜市的样，跑那边夜市吃个小点心，砰砰砰回去打卡了。辽宁号的轨迹突破了第一岛链之后，直指东京，包括了其他的武器歼15起降次数非常的多。中俄是在对日本下战帖嘛。第二件事情是我们来看到，包括了中俄现在它的轰炸机也都掠过了东京跟横须贺，配合的包括了辽宁号跟055大区现代版黑船事件是否重新上演。最后今天也会来关心到日本紧急的全面备战了，国防预算创下史上最高，但是重点是中俄都已经逼到日本的家门口了，东京这个时候努力还来得及，而且撑得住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我们赶快来看到是日本防卫省这边最新再次的公布了中国大陆的航母辽宁号一连串的轨迹。我们看到从其实12月5号沿着这个红色虚线，再一直到12月12号，这个是是中国大陆的辽宁号航母它这个走的一个路径图。那么日本在这我们可以看到它在这个周边走了这样子的一圈。我们来看到他怎么说呢？他说辽宁号从宫古海峡出发之后呢，就途穿了第一岛链，对日本持续的示威，一度还指向了东京，之后就往太平洋的深处继续的前行。辽宁号在太平洋的海域这边，重点是大家在观察它实施了260次舰载机、战机和直升机的起降训练，这个数字他们说是罕见，非常的多次。防卫省官员也说了，中俄这时候还包括出动了他们的战略轰炸机，一起在日本的周遭进行了一个演习，给日本极大的压力。来看到学者怎么说，林颖佑教授说呢，辽宁号这个时候是意图借此来实施的是他的炮舰外交，达成警告日本的目的。所以节目一开始要特别来请教委员怎么看了中俄的轰炸机，再加上辽宁号这时候剑指东京，这一种被学者称为是炮舰外交，是已经重现了当年1853年美军舰队驶入东京湾的那一起黑船事件吗？中俄对日本的炮舰外交可不可能成为未来的一个新常态？委员怎么看？这个完全不同我们来看看1853年美军率舰队进入这个日本东京湾因为什么黑船事件？黑船是铁壳船的意思。因为在日本人早期的想象中，船是用木头做的，没想到用铁做的，所以他们把它称作黑船。这个美军到东京湾干什么？就是要把美国货卖进日本，那也希望日本货能够卖到国外，这是标准的一个国际贸易事件，用武力打开贸易的这样的一个策略。而在1853年这个黑船事件后，只隔41年。到了1894年，日本就有能力发动甲午战争，而且还把中国的北洋舰队击败。当时中国的北洋舰队号称是亚洲最庞大的舰队，结果呢，就在日本的这个一场战争底下彻底败下阵来，也把中国的自信心败到谷底，所以中国就一路下滑一直到了1950年代那这样的一个历史的事件跟现在有什么不一样？这个其实我看了下，我认为中国、俄罗斯并没有想要跟日本进行什么外交，所以谈不上炮弹、炮舰外交，连外交都不是。主要是什么？要来遏制日本的军国主义，以及遏制日本的武力再起。这什么含义呢？因为高市早苗自己讲的他要对台湾海峡如果发生战争，他就要怎么样？要出兵。换句话说，如果武力发生在台海，你要出兵，那平常如果两岸要和平，你会不讲话吗？
这个是一个基本的国际政治逻辑，说你日本认为你有权利、有能力可以干预两岸的问题，那对中国大陆当然是可忍孰不可忍。所以以中俄两国现在的关系啊，对于日本这种企图用武力介入周遭事务了，当然会有高度的警戒。所以这一次啊，我觉得很客气哎。你看哈，他辽宁号啊绕到了那霸以后呢，就往右转到太平洋，然后好像那边有夜市的样，跑那边夜市吃个小点心，砰砰砰回去打卡了。他根本都没有跨越到奄美大岛以北啊。甚至还没有到这个马尾岛、种子岛都没有。马尾岛干嘛？是他们日本正想要做一个航空母舰舰载机的一个起降训练的陆上基地。到东京湾还早啊，是，更不用讲说到横须贺外港啊。所以表示这个只是初步而已啦，所以既非外交，亦没有炮舰，只是一个很简单的初步的起降训练。一定要到了中俄的这个轰炸机飞到东京外海，才可以说是真的在对日本产生这种军事上的压力。那辽宁舰也是一样，它是起降单纯的起降训练，似乎中国大陆也没有意思要把它这次的中日争端提高到军事上很高的程度，看起来似乎也都没有，所以算是相对的温和，甚至我都嫌它有点的温吞。好，这一次我们看到中国大陆的这个辽宁号一系列跟中俄之间的动作，是给这个日本一个在军事上面扩张的一个正式警告。那面对确实现在看到辽宁号的逼近，日本也迅速做出了反应。日本做了什么？我们来看到在军事上面，九州的福冈基地是紧急出动了12架。他们画面上看到的 F2的战机升空来做拦截。那从网络上面的照片，我们可以看到说，疑似呢这些战机都有挂实弹。总数这边做统计是达到48枚的反舰飞弹，包括了 ASM-2 的反舰飞弹，还有多枚近程空对空飞弹。但是这个 F2要面对眼前的压力，还包括来自于大陆解放军，你在这边太平洋有它的歼15跟055大区，日本硬碰硬，还有胜算吗？舰长怎么看？其实我们看到这个 F2的这个战机啊，它加挂飞弹。那其实如果按照这个新闻来源它所公布的照片，应该就是这个样子啊。那它这个是实际上12月9号拍摄的。那大家觉得好像，因为这个就是我们讲到的ASM-2的这个飞弹啊。可是呢，如果我们看到第4张照片的时候，我们就一样看到了这个飞弹，而且他把前面的这一个导引头的这个护罩拿掉，但是它其实是摆拍，如何见得呢？因为我们看到后面有一个起飞前拆除的这个飘带还在上面啊，所以当我们在看这些照片的时候，其实它就是标准的一个摆拍。那如果说对于日本自卫队来讲，他们更头痛的可能不只是我们讲到说有关于舰载机的部分，其实还有军舰的部分。因为军舰到底从哪来？如果我们这样看的话，也就是当初穿越宫古海峡的时候，其实并没有带着901的综合补给舰。可是呢，当我们看到12月8号的这个位置的时候，它就已经出现了这个901综合补给舰。可是那我们刚刚讲南昌舰，也就是055万吨驱逐舰不见了。那也就是说啊，为什么会产生这种情况呢？也因为日本它的又碰到了中日的这个联合的战备空中巡航，然后又碰到了这一个辽宁舰的一个状况，其实它根本没办法无论是在东岸或者是在靠近日本海一岸来因应，所以才产生这个结果。至于说这个架次啊会不会比较多？如果我们来看，如果是跟2022年12月来比较的话，的确是比较多。那但是我们看到2022年到2024年，其中的这一个时间里面呢，其实辽宁舰进行了一个入坞级的厂级维修，当时他的副舰长
那就告诉了我们，它已经不是训练舰，它已经变成一个作战舰。我们就看到它的起飞的架次，蓝色的这个代表的是我们看到的歼15战机啊。那如果红色这部分，也就是直升机。为什么有直升机？因为现在以辽宁舰来讲，它的反潜以及它的预警都是由直升机来负责的。那如果我们按照刚刚讲到的055是不是能够因应这样的一个威胁？其实我们来看啊，055应对这些反舰飞弹啊，或者是你这一些空中目标，其实最重要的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一个点，这个是什么？这个也就是我们今年在93阅兵的时候所看到的高功率微波的这个部分啊，是现在唯一有装上船的各国的舰艇，也只有055万吨驱逐舰。那这一个呢，如果说我们从这一个中国大陆，它在2014年哦，也就是11年前的这一个论文，我们就看到，其实他们对于这个高功率微波的设计呢，也就是如果按照万吨驱逐舰它的一个大小的话，那天线口径在23到25公尺的话，其实它可以打击的距离呢是50公里，所以非常的远。那这一次最主要的是什么？也就是高市早苗讲完不该讲的话，然后也不愿意收回的时候，其实也就是我们看到解放军启动了所谓的冷启动，也就是当初大家都不是常常有人讲说会有预警，会有侦后，其实都没有看到预警，也没有看到侦后，唯一看到的也就是当它出现在东海的时候，大家才意识到说它可能穿越宫古海峡。当大家认为它穿越宫古海峡要前进关岛的时候，没想到它往东北直上，然后接近奄美大岛，这个路径是第一次产生的。另外一个也就是拿敌练兵，这个我们刚刚讲冷启动跟拿敌练兵都不是编出来的名词，都是在解放军的准则教范里面是有这么一个名词的。拿敌练兵呢，也就是他拿着你对手来练兵，也就是我拿着你那个未来可能会变成对手的这一个部队，我直接来练你。为什么？因为我如果自己来练的话，总是我不知道实际上的准则教范是什么。可是我拿对手来练的时候，对手的我们讲到 rule of engagement， 也就是交战规则的部分，我就可以了解。所以我们这样讲啊，这一次对于日本来讲，它虽然不叫做这个黑船事件，可是震撼不比那个黑船事件来得小。对，好，我们现在看到，所以日本方面现在面对于来自于中俄之间的一个进逼，最新消息我们也要看到，所以日本又做了哪一些的动作？除了刚刚在军事上我们看到它的新动作之外，其实这一次呢，在军备上面，它直接快速的来加强它的反击能力，并且呢，增加自己的国防预算创下了新高。共同社特别做了披露，日本规划的是明年度2026年的防卫预算拉高到9兆日元。这个数字其实已经创下历史新高了。那他已经讲好了，这个重点放在2项，第一个就是长程飞弹，第二个攻击型无人机。但眼前的问题是，中俄都已经进逼到家门口了，日本现在做来得及吗？还是会把自己推向更危险的境界？杨老师怎么看？我个人觉得，从高市上来讲，台湾有事，然后呢，小泉进次郎的防卫大臣凌晨2点开记者会说。我们2架飞机被雷达照射了，这是一个很完美的媒体的操作，而且是有助于他们自己本身在就是整个防卫力量、军事武器以及国防预算的提升，然后呢更进一步的加大相关的部署采购。实际上，真的有炮舰外交吗？那刚才蔡委员讲得很对啊。那辽宁舰连奄美岛以北都没有去啊，没有接近东京湾呢，而好几次其他航程的，就是航空母舰到这个区域做演习的时候，一样的也有一些起飞啊，只不过是没有跟你的飞机去做雷达照射。所以这一整个过程当中哈，我的感觉我们要看透看穿，日本的媒体的整个以及日本政府在这个议题的。就是说，他的目的是要去，等于是撼动日本的安保政策，
那他没有错啊，今年1年的国防预算来到9兆日元，那他要去做长程的飞弹，那长程飞弹能够做多远？你不搭载这个核弹头的长程飞弹，你去打什么？你去打基地？前提是你要先被攻击，你能够先制攻击吗？你先制攻击，没有核弹头的长程飞弹打的基地一栋楼而已。所以它的目的是什么？无人机的这个防御。不过呢，它要做什么？它要把就是太空作战集团要建构一个新的这个规划，它把航空自卫队要改名叫航空宇宙自卫队啊，在日文宇宙就类似航天。然后呢，要在冲绳那霸市的陆上自卫队本来的一个旅第15旅团，要把它提升作为师。换言之，如果真的要介入到台海的时候呢，在冲绳的这个第15师团，可能就具有它的这个角色。那我要请问是，他把整个5年以来45兆日元要花在这些部分去对付谁呢？如果今天对付韩国是有用，你对付北韩、朝鲜有没有用？那有核武啊。你对付中国大陆有没有用？中国大陆《纽约时报》这2天的社论才登呢。现在中国大陆在第1岛链有900枚飞弹，第2岛链范围可以打到第2岛链的1300枚，可以打到第3岛链的500枚，而其中有600枚是极音速飞弹。连美国的福特号要来援助台湾之前就会被打掉，日本能够做什么？所以在这里啊，我觉得其实日本要作为一个美国的副警长的角色哈，配合的这个军力的提升是蛮清楚的。而在这个事件当中，这整个新闻以及议题的操作哈，是符合日本右翼它整个去撼动改变日本安保政策的一个就是基础。好，接下来看到3路对撞已经全面展开了。我们今天要来特别关心的是，美日的战机、航母都已经压进到了包括整个西太平洋地区，能够敌得过今天会做武器上面的比较，包括了解放军的歼20、歼35吗？今天做一个大比拼。好，赶快来看到今天3个火线话题，请来宾帮我们做解答的。美日呢正式的派出了他们的军机哦，不管是 B52H、F35A、F15要秀肌肉，但是现在也被解读说，如果啦真的正面遭遇到解放军的歼20、歼35的话，这一套空中的编组能够敌得过吗？还是只是一个政治上面的姿态呢？第二件事情，我们今天也会看北中南线来做这个比较哦。第二件事情，美国又做了什么事情？他派出他的林肯号紧急杀入在西太平洋地区，双航母成型，美军是否已经预判这个局势会失控了？所以赶紧派出他的这个林肯号呢？南线今天会特别来关心到一路往南走到了越南，美军他派出了他的 F35B 开进了越南的岘港，再加上越南最近为什么突然间做了一个动作呢？他把他的军舰穿越在台海，就在这个敏感时机哦，美国拉越南入局吗？但是越南不是一向奉行竹子外交吗？他这一回是会如何来选择他的立场呢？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好，我们看到是这几天日本的压力确实比较大，除了面对到辽宁号还有中俄战略轰炸机之外，美军现在也赶快开始有了反制的动作哦。我们来看到美军做了什么，它其实呢分成我刚刚特别提到的北中南线3路一起来展开反击，我们一一来做解读。我们先来看到美军的北线，它做了什么样的一个布局？12月10号，来自于美国的空军2架 B52H 的轰炸机，跟日方则是出动了他们的 F35A、F15战机，在日本海的上空联合演训。日方是这样说的，他们这么做都是为了向这个中国大陆去传达一个一个立场，反对任何片面以武力改变现状的意图。我们先来看到北面的这个动作，美国派了他的 B52声援日本，但是现在也有军事专家解读啦，你为什么只派 B52呢？为什么不派你的这个 B21轰炸机？这不是更精锐的一个轰炸机吗？那日本派出它的最强的 F35A 来参与巡航，如果遇上大陆的歼20、歼35，讨得到便宜吗？张将军怎么看？因为那个美国这一次他没有派 B21，我认为它是有原因。B21首飞是在3年前，就是2022年的12月，现在已经2025年的12月，3年了。但是3年呢，它要经过3个阶段呢，它才能够来
变成能够出任务啊？第一个，它要做训练，这个飞机出来了，原型机出来了，原型出来，量产机要出来，量产机出来开始训练，训练之后才能够完成 IOC， 就是初级作战阶段，就这一个，这个还没完成呢。初级阶段完成之后呢，扩训之后变成完成全战备阶段，这是第2阶段了。那全战备阶段还没有看到嘞，因为为什么？美国做飞机做 B212，它是第6代轰炸机，第6代啊，最新的，每一架是7亿美元啊，210亿台币啊，一架飞机210亿台币，那么贵啊，好贵啊。那它有第2阶段的完成全战备阶段，那第3阶段呢，它才会飞到阿拉斯加或飞到关岛先进驻，它不可能从美国总统直接飞过来，那1万公里怎么飞过来呢？不可能的事情嘛。所以它现在只完成第1阶段，在作战测评跟训练。还没有完成第2阶段到第3阶段，所以根本不可能过来 B2这些没有啊。那现在能够派什么？就派 B52嘛，因为 B52这是越战的，它八个发动机啊，可以用很久，已经60年了。那他没有派 B1 跟 B2，他习惯就是放在关岛，有时候会进驻到 B52H 的战略轰炸机。所以我们可以知道，现在没有派 B21，它还没有完成 FOC， 就是全战备阶段。那我们现在看，那在日本海的这个日本派了。这个 F-35A 来这个在空中来编队护航，那 F-35A 碰到中国大陆的歼35跟歼20怎么样？这谁会赢？我认为这个要从很多的方面来做分析。那第一个性能，我认为性能在这方面呢，虽然 F-35A 是单发动机，中国大陆的不管歼20也好，歼35双发，载弹量大，速度大，因为我双发动机嘛，推力就是大，心脏就是比你强啊。但是问题是不是在性能的比？要比什么？比我们就知道，要比现在是系统化作战。在今年的5月7号印巴空战，那个印度用的是标风战机最好的王牌标风战机最好的第4代版最厉害的，就不是输了吗？因为它没有系统化作战，不是这个一个飞机跟一个飞机比，是系统化作战。最重要的是空中管理。那个美国跟日本犯了一个战略错误、战术错误，他没有派E3A 空中运机嘛？有没有？没有啊。那你派个E2D 空中运机也没有啊。对，打仗一定要空中运机。他没有派。我看你是派的 B52H 2架，然后另外一个是 F-35A 副航。你如果派了E3A 哨兵式的空中运机，那就不一样了。美国也进入网状化作战。那在网状化作战对网作战，整个空中的透明度很清楚，然后呢可以 A 射 B 导，你发射飞弹，我帮你引导打远方的目标。这个就是网状化作战，就系统化作战，没有嘛？大家比这个东西要比网状化作战能力，不是光比飞机的性能了。第二个要比的是电子战能力，电战能力，那你有没有挂相关的这种电战加仓？这是就 ANAQ184 或223，可不可以？要不要挂上去啊？你要挂，甚至我们讲到的这个，除了空中影机，美国这一次出动有没有出动的？我们讲的这个 RC135电侦机或者 EP3电侦机没有啊？这个东西的话，也可以做一个区域式的电战能力的，做战场的管理，因为战场的电池是非常复杂的，这是空中影机要出动。刚才讲到空中影机外面，电战机也要出动，这就不一样了，这就是局情作战。战场管理透明又有电战能力。最后一个第三个，我认为大家的这个飞弹的，就是空对空飞弹的抗干扰能力。抗干扰，你会不会被它干扰掉？霹雳1洞飞弹、霹雳这个120飞弹、霹雳155飞弹，甚至将来会有霹雳1拐的飞弹，会不会干扰掉？同样的，美国的 AIM-120洞的飞弹，它已经到第8代了。抗干扰能力如何？还有美国的这个近战的，现在人打已经可以打到40公里响尾蛇啊。可不可以看得干扰能力？这是短程的，现在应该达到40公里哦，因为它一直在改良。短程的40公里，长程的可以达到140公里。AIM-120洞的改良型可以达到140公里。那我就要看你抗干扰能力了。你如果抗干扰能力弱，那你还是打不到，被人家干扰掉了。所以我们看要从整个态势的评估、战场的管理、战场的透明度，还有系统化的链接的能力，来决定空战的胜负。好，这一次针对这场中日争议不断延烧成为一个军事争议，美军刚刚特别讲嘛，分3线来做反击。那刚刚北线的部分，张将军已经帮我们分析得很清楚了。未来包括这个美日对上中国大陆，还是要走这个空战，还是得做系统化的作战，看谁的能力整合的能力比较强。那如果是中线呢？中线我们来看看的就是有关于海上，到底现在在西太平洋地区
到底是美国还是我们看到的是中国大陆，谁比较占优势呢？来看到中线，美国做了什么？他派出他的海军尼米兹级的航舰林肯号打击群，正式的已经进入到包括他的美军的第7舰队负责的西太平洋海域来执行这个叫做紧急加派部署任务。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它其实不是预排的一个航程，它是因为这个五角大厦面对现在局势快速升温，所以及时做了一个反制，有点像是威慑的一个动作。那可不可以这样子做解读啊？代表五角大厦认为现在区域局势可能失控，所以派出了他的这个林肯号。那如果加上林肯号，再加上华盛顿号双航母，能够平衡目前大陆在西太平洋地区所占有的优势吗？厉将军又怎么看？我先说明一下，林肯号还没有到西太平洋来，它目前为止还是在这个檀香山那边而已。因为西太平洋美军的2个航母基地，一个日本的横须贺，一个是关岛。那现在是华盛顿号从关岛要返回横须贺的途中，它必须要把这个母港让出来，然后才会让林肯号进来。是。那如果说不然2艘航空母舰都停在一个港口的话，那等于2颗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面。对。万一解放军发动攻击的话，2艘航空母舰都毁掉。那最近这段时间，确实是整个西太平洋，包括第1岛链跟第2岛链，那双方海空来讲都非常热闹。其实不止这几艘了，我数给各位听。包括美军来讲，它的航舰级大概就有林肯号、华盛顿号，还有蒂利波里号。那解放军这边的战舰来讲，目前知道确定的有辽宁号，但是据我了解，山东号其实已经从三亚港出来了。除了这2艘之外，另外075的海南号现在正在往澳洲的途上。那会不会到澳洲去？不见得，它可能会从南开始向北拐然后在这边。除了075海南号之外，我相信解放军还有没有别的这个075舰队也开始出动？那日本也有舰队出动，日本的加贺跟这个出云号2艘的所谓垂直2栖攻击舰我们把它定为它本来就是2栖攻击舰。可以起降这个 F-35B 的这款战机的这个2栖攻击舰，目前听说已经动了。那空中更是热闹。昨天我们刚刚讲这个解放军来讲，它有轰6在这个歼16护航之下在跟这个俄罗斯的这种图95，然后跟它的苏30护航之下，双方在这边对日本形成一个包围的一个战略巡航。所以可见的是，在这个区域来讲，事实上目前让人家感觉到不免会不会提心吊胆。可是如果说是真的开战，我们简单来分析一下，这个按照军事原则来做分析的话，到底谁有胜算？第一个，我们讲兵力，兵力目前看出来，中俄2国兵力确实是要强于这个美日为什么呢？因为解放军除了它有2艘航空母舰之外，那后续来讲，它有很多的这种轰6战机，数量绝对是远胜于美军跟日军的。除此之外，那地面来讲，它有很多的地对舰的导弹、地对地的导弹，就包括东风27、东风26、东风21D 等等不管是对舰或对地的攻击。那海军来讲更不用讲了，解放军在这边，它除了说是有2艘航母跟075之外，它还有很多的055大驱，这是我们以战力来做个比较。第二个，我们就战力的位置来看的话，位置解放军它有在地优势这个在第1岛链都是它作战火力的攻击范围，但是我们现在看美军来讲，如果要支援的话来讲，它必须远从美国本土过来。现在林肯号就是一个很明显的例子，所以路途遥远，对他来讲的话，可能兵力来讲补给线就会做得很长。第3个，我们讲这个作战区域来讲，很明显的日本是没有作战纵深的，它只是一个岛链在这个地方。那日本大概美军在这个地方也就关岛，还有这个加手纳等等几个基地。那这几个基地都是在解放军的火力打击范围之内，所以在这种之下，我觉得它的这个战略态势，讲战略态势，不管是兵力或者是兵力位置，或者是这个作战区域来讲的话，它都属于一种极不利的态势。最后我们比较一个，就双方来讲，持续战力，那当然更不在话下了解放军来讲，他自己有完整的一个军工生产的一个体系。那反观美国来讲的话，它现在简单的讲，包括稀土如果被管制的话，它的后续生产跟保养维修能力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所以整个评估来讲，我的判断是，这个美国跟日本跟中俄2国来这2大集团来对抗的话，那日美是属于极不利的战略态势之下。
好，我们现在特别关注到，刚刚厉将军帮我们看到，就是整个在第一岛链，目前看起来中俄在整个兵力上面，在军事上面的优势是胜于美日的。这个是中线，现在美军出击。那南线呢？刚刚讲嘛，美军还针对南线有了新动作，这一次还搭配了另外一个美国的重要的盟友越南一起来做关心哦。美军这一次派出的是他的2栖攻击舰迪黎波里号跟他的巡洋舰停泊在越南的岘港，他说是要做友好的访问。那迪黎波里号更是直接搭载了美军最先进的它的 F-35B 垂直起降逆中战斗机。我们来看到那越南方面为什么在这个敏感时机又有所动作了呢？史无前例的证实呢，它在越南的军舰12月11号已经通过了台湾海峡，执行自由航行。美军的这些军事动作来看，它到底目的是什么？意思是说暗示如果有冲突，可以从越南方面来牵制中国吗？越南一直都是奉行竹子外交的，这个时候他如何来做选择？杨老师怎么看？我现在要澄清哈，就是到目前为止，美国方面对于从高市发言到现在雷达照射的问题哈，其实都是保持的冷眼旁观。就算是国务院发言人的一段文字，他也只不过是回应给媒体。还有呢，就是美国小泉防卫大臣和美国的国防部长的通话，还有一个媒体上比较少的，在冲绳的美军基地的指挥官，不过他是海军陆战队的指挥官，他们讲的都是美日安保重视的，略微有提到中国大陆的行为，可是前面都有一句话是美国不希望跟中国在此对抗或冲突，就非常符合美国最近发布的国防安全战略报告的那个论述，所以这个主轴大概出来了。同时，航空母舰，华盛顿号、乔治华盛顿号是回到了横须贺了，这已经确定了。那通常回去啊，大概就是半年的，就是等于是维修，所以半年不会动在那边了，它进行叫做春季维修。因此才会派从圣地亚哥，然后呢到现在在夏威夷那个林肯号进入到就是西太平洋，所以并不是2艘航空母舰要对中国大陆威慑。但是进入到越南这个部分呢，是美越建交30周年。那越南看得清楚，他现在其实维持的是竹子外交，竹子外交就是两边都会摇摆啊。可是呢，他越来越清楚，他那个根呢，其实长在中国旁边，它就是中国的邻国。对，现在不只是地理上、地缘上。在经济上，在供应链上，以及不要忘记整个东南亚也跟中国的这整块都连接在一起，也就是从地缘政治到地缘经济上面，所以他很清楚。你看到越南在最近南海议题上，其实已经基本上不太去做任何跟中国的冲突的活动，虽然他在岛屿的军事化其实速度不慢于中国大陆，我们在这个节目讨论过。对，同时。越南比较特殊的是，他派军舰穿越台湾海峡，台湾海峡最窄的地方大概126公里，平均宽180，那因此那长度大概是370，因此其实中间是的的确确，以国际标准而言，它在属于公海或者是这个专属经济区的范围。那有人说中国大陆要把它内海化，可是它并没有对船舰或者是甚至军舰做这种作为。可是如果你的军舰来是明显要挑衅，或者是说要摆一个姿态，说要去介入到台湾问题，那他当然就会等于是表现出，那你来的就不是善意嘛。好，因此越南这一次的这个穿越，我觉得不需要大惊小怪。可是时间点，我觉得越南也了解，这个时间点他也是做球给美国跟日本。这个时间点刚好是在高市的台湾有事以及雷达照射的问题，他可以晚个一个礼拜，那但是他选择这个时间点，我觉得大概某种程度，他也跟日本可能要索取一些东西，所以背后可能要了解，他不是要去挑衅挑战中国大陆的这个台湾问题的立场，但是呢，
它可能跟日本有所交易吧。现在延烧到整个军事层面，30分钟的时间非常的长，是无声的做猎杀。谁呢？就是中国大陆解放军的歼15，当时使用的火控雷达锁死了 F-15，但是日方的 F-15是在这30分钟之内浑然不知觉，怎么回事？等一下一起来做解读。另外，大陆还有另外一招，就是它的9天无人机航母首飞了2艘航母。中国大陆解放军的航母到现在还是压着不出来，第一岛链现在正在被重写它的军事版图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3个火线话题，今天请来宾帮我们做解答。第一个，刚刚特别提到了解放军的歼15的雷达锁死了 F-15，长达30分钟的时间，却是没有任何的察觉。170公里外，他已经做了这个猎杀距离的曝光，日本的空防是不是被无声破解呢？第二件事情，今天也会来关心到的是大陆的9天无人机航母首飞了。接下来我们会来关心在整个第一岛链的军事的攻防规则是否会被改写？最后来关心到的是歼15猎杀 F-15，再加上9天无人机航母亮相，但是至今注意到了解放军的山东号跟它的福建号航母都没有参与任何的演习，甚至不出港。习近平是在默默的准备些什么事情吗？今天就这些议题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赶快来看到，这不是擦枪走火，而是空中猎杀的前奏。本月6号，大家还记得吗？当时的事件就是解放军的歼15锁定日本的 F-15，开启了有人一个说法是火控，或者是只是一般的照射的雷达锁定，但是现在有一个细节曝光了，这是来自于日本的新闻媒体自己做了一个报道，说歼15的雷达探测距离长达170公里，其实是远远高于自卫队 F-15的雷达只有100公里的一个探测范围。重点是这一件事情更惊人了 ，F-15战机可能一直被锁定，直到30分钟之后才发现自己已经被锁定了。我们来看佳能的研究员怎么解析这一件事情。他说，日本的 F-15啊，虽然已经改良了，但他认为它的基底依旧是1970年代的战机，雷达性能跟歼15，他认为仍然存在非常大的落差。这代表30分钟之后才发现这个威胁性到底有多大。改良后的 F-15，除了我们看到它的雷达，还有哪一些性能可能不如解放军的歼15呢？张将军怎么看？我认为是这个样，因为这两型的飞机，中国大陆的歼15战机跟日本的 F-15接，这个差在哪里呢？因为这 F-15毕竟老旧了，40多年了，它雷达系统由 AN/APG-63提升到 AN/APG 拐动，就是 AN/APG-70了，那性能它搜索的距离大概就是100公里。然后这个雷达我们知道用久了会衰退，就好像你的灯泡用久了，它的流明度没那么亮，还是亮啊，但是没有以前那么亮。你刚买了觉得好亮哦，雷达也是这样的，它衰退会很快的。然后这个中国大陆的歼15，它就是新的雷达，相位正亮，所以它搜索的距离，我们搜索的范围是左60度、右60度，120度在往前面搜索的。那平常都是搜索模式，在搜索模式呢，我们在那个抬头显示器上面呢，看到上面这个雷达上面呢有几个目标很清清楚楚，上面还有标距离，就是好像那个3环靶一圈一圈，比如一圈是20、60、80这种，一看就看出来这个目标了。那你要不要去锁？你一锁把那个圈圈一套，这个 ACQ 一按就锁到它了。它这个搜索模式就进入追踪模式，我们就把它锁定，就是这样。然后 F-15就被锁定了。F-15锁定了，它刚开始有时候还不知道被锁定呢。锁定的时候，被锁定的飞机耳朵会听到嘟嘟嘟嘟嘟，因为它的雷达预警系统就 RWR 就开始接收到信号，你被锁定的信号。那被锁定了，它就会警告嘟嘟嘟，那你飞行员赶快知道我已经被锁定了，对方随时会发射这个对空飞弹来打我，是这个样子。那最重要的问题在哪里呢？最重要是日本的 F-15距离中国大陆这个辽宁号的航母大军太近，你怎么进到52公里？美国的话是扩清它的空域是200公里，200公里你不能进来，你进来你进来是干嘛？对我有什么威胁？万一你一发射空对舰的反舰飞弹，那我不是根本来不及时间，你靠那么近，所以美国是200公里，那你日本跑到52公里，太近，那么近，中国大陆它一定要起飞拦截，不拦截，它算失责啊，指挥官一定会下令啊。但是今天日本犯了2个错误，一个距离太近，第二个日本用兵错误。日本的1-2D为什么没有起飞？
它的空中预警就要起来嘛。日本没有起来空中预警，日本犯了这个大的战术错误。那个中国大陆这个辽宁号航母打击群呢，我们知道它旁边呢有飞弹驱逐舰跟飞弹护卫舰，这个舰上有对空搜索雷达，对空搜索雷达把这个信号收到之后呢，把这个信号告诉这个歼15，歼15有它机载雷达，又有这个军舰上面的对空搜索雷达的讯号，又给歼15，所以歼15看得好清楚，整个战场透明度就出来了。日本没有战场透明度，中国大陆有战场透明度，是差在这个地方。所以今天站在整个搜索，我们知道做任何的战术动作都要有目标获得，在目标获得上，中国大陆占了优势，日本占了劣势。为什么一突地不起来？美国的EP3，美国的这个空中雨击，为什么也没帮助日本？没有，就是你自己去执行任务。所以日本在调兵遣将上面出了一个很大的问题，距离又近，又没有派空中雨击。中国大陆它有对空搜索雷达的军舰，跟它做link 就是链接。然后又自己的这个机载雷达，所以我们来看这两型的飞机在战术战场上，中国大陆就占了上风，日本占了下风。第二个，在性能上面呢，中国大陆这个歼15的雷达是新的，170公里的搜索距离，很远。日本的 F-15 是100公里 ，NFG 70嘛，就是100公里。那你这样的话，谁先发现？在战场的布势上面，中国大陆占优势；飞机的性能上面，歼15也占优势。当初日本的 F-15 它是第一代的，它第一代的时候，我们知道那时候是类比信号。我们现在战斗机都是数位信号，而且都是飞控 （fly by wire） 线控，非常灵敏。那 F-15 那个时候还是钢绳的时代因为是40年前是类比信号。在这一方面，整个空战空优的这种状况，还是歼15要比日本的 F-15 来的略胜一筹，我们要这样子看，因为你要知道，现在都变成能够 link 在一起了。当然，日本有老一代的 link 的模式，但是问题是跟先进的比起来，因为结构的问题，你有时候改飞机这个改那个改有它空间的限制，还有电压的限制，还有软体的限制，好复杂。你解决电的问题，软体解决了没有？没有，还是没有办法。你有解决了电的问题，也解决软体问题，你散热问题解决没有？还是没有啊。所以环环相扣，好复杂最后一个我要谈电战。那电战能力的话，我判断美国没有把中共的电池频谱，美国所收获的分享给日本，没有。没有给你，除非钱给我，因为这是我宝贵的军事情报。你日本给我，美国你不给我也不给我，这是我的宝贝。而且不能外泄。我判断没有给日本，所以日本对中国大陆的电战的参数并没有完全掌握，所以那它只有我们知道打仗打电战你要干扰霹雳1洞、霹雳12或霹雳15的空对空飞弹，电战系统很重要你有没有这个日本的 F-15 有没有具备完整的电战能力？因为它到最后是自我保卫，你这个自我防卫的。日本没有 F-18的咆哮者的这个电战机，那靠自己飞机的自身的电战能力。他那天也没有派他自己的电战机你没有派电战机，那你要靠自己的这个自卫式的电战系统。有没有挂电战夹舱？我判断他也没有挂电战夹舱。那你的电战能力是非常弱，你只能丢火焰弹跟干扰丝，你就靠这两个传统，丢火焰弹、丢干扰丝，那是影响有限的。万一中国大陆的霹雳15的空对空飞弹跟霹雳1洞的空对空飞弹是具有抗干扰能力。那你这个干扰丝跟火焰弹是没有用的，是效果是非常有限，你会被击落我们看日本在整个用兵的布势上面呢，出了很大的问题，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他就占了下风，然后只能讲自己被锁定了，就没有办法了。好，刚刚我们这个张将军特别帮我们就目前这一战中国大陆在空优上面的优势，包括这个歼15大赢 F-15上面的优势，不管是在雷达性能、电战能力，甚至是战场的透明度上面，可以看到大陆的优势。其实我们要看到，大家都在看说，除了歼15它有这样子的优势之外，习近平手上最重要的牌还有哪一些？而且是慢慢出来的，因为这是今天的最新消息，来自于新华社最新的证实已经讨论的很久的，其实就是被外界称为是空中无人机航母的9天无人机是终于在陕西的蒲城完成了首飞。9天之所以特别备受关注，就是因为它的性能非常的强。等一下会请厉将军来特别带我们看，它采用的是通用平台模组化设计，具备大载重、高升限、宽速域还有短起降等核心的功能。它可以航的
航行时间长达12小时，那么转场航程7000公里，最大的负荷能量达到了6000公斤。最致命，大家最关心的其实就是它有8个的外挂点，可以挂1000公斤级的这种制导炸弹，可以挂的还包括了空对空、空对地、反舰飞弹，甚至巡弋飞弹。对于第一岛链是否规则被重写，厉将军怎么看？空军啊，它这个名称取9天，我认为是从《孙子兵法》里面的一句话来命名的哈。《孙子兵法》有一句话叫做"善攻者动于9天之上，善守者藏于9地之下"。所以它取9天这个名称，可以很明显看得出来，它的任务就是由空中来对地面攻击哈。那空军来讲的话，通常它负有3种作战任务，第一个叫做制空作战，就是对空作战，争取制空权嘛。第二个叫做主角作战，我们看到俄乌战争经常看到这个俄罗斯的飞机哈，对深远目标，不管是敌人的弹药库，或者是这个后勤设施，或者是能源设施来实施攻击哈。第3个，它的任务叫做密支作战，就是我密切的支援第一线部队，地面的第一线部队来作战。那我认为9天这种无人机来讲，它主要担负任务哈，它大概不是制空为主，它以后面我讲的这2者哈，主角跟这个密接支援作战任务为主。好，那依据这个2个任务来讲的话，我们来看它可以具备什么样的任务。第一个来讲的话，我们讲主角作战。主角作战来讲的话，它如果说以它外挂的这个挂点来讲，可以携带1000公斤的各种的炸弹之外，它可以挂这个空对地的导弹哈，包括到鹰击导弹、PD-12都可以挂得到哈。这种状况之下，它当然哈，它以它的航程可以达到7000公里，我们折半来算好了，它作战半径少说有3000公里。那第一岛链哈，从日本到中国的本土约大概1000公里哈，冲绳大概是800公里，我们台湾只有200公里，所以说都在它的作战半径打击的范围之内，所以它大可以利用这些外挂的挂点哈，挂这个对地攻击的各型导弹来实施所谓的远距离的主角打击，包括对这些设施的基地或者是这个弹药库啊，或者是仓库来实施打击。那第二个来讲，我们讲密支作战。那我觉得密支作战，那就是我认为密支作战是9天里面最重要一个，它可以赋予它任务，因为它可以携带大量的这种无人机，它这个异构蜂巢任务箱哈，所以让大家最感到担心的，它可以携带大量的巡航导弹，就是无人机啦，小型的无人机，我讲的不是大型。那我们在俄乌战场看得到哈，这个小型的无人机其实是很头痛的，因为它的面积、它的体积不大，可是它却是非常精准，就像每一个飞出来，就像是一个这个小型的这种带了一颗炸弹，然后它又异常的精准，可以攻击你，不管小到一个车辆哈，大到一个甚至于一个单兵，它都可以做攻击。可是你要拦截它又很麻烦，你用这个传统的火力去射击来讲，不见得打得到。那你用这个导弹去打它又很浪费 ，CP 值又不高。所以如果说它大量来讲的话，对你攻击，你事实上会造成你很大的伤亡的情形。那这种可是这种小型的无人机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它航程受限，因为它不管是用电或者是用这个马达来讲的话，或者是用油来讲的话，它的航程受限，所以大概距离可能大概就30-40公里哈，大概跟一个火炮的射程差不多。那现在9天就可以完成这个任务，因为它的作战半径可以到达我们讲3000公里，它大可以用这个飞机飞到很接近的地方，再投放这些小型无人机，可以说是长短相辅哦。这个短的优势跟长的攻击距离，它都可以结合在一起，然后密切的支援对地面部队。那第3个，我觉得它还可以担任一个任务，就是我们知道，如果说以我们台湾来讲，最担心的，如果说是要登陆作战，大陆来讲。他们最困扰的事情，最大的短板就是后勤资源的问题。那现在来讲，如果这个异构蜂巢的这种任务箱可以装载大量的后勤物资来讲，它只要有一个机场，开放一个机场，夺取一个机场之后，那譬如说台湾有很多大的机场之外，其实台湾有很多小的机场，它可以譬如说是像这个我们在垦丁那边有一个小机场，像那小机场，它夺取之后，它就可以用这个马上下来啊，带它所需要的，不管是各种的补给品啊，或者是弹药，对第一线部队提供立即的支援。最重要，它是一个无人的架构。但是大家可能会很担心一件事情，就是说，这架飞机这么大哈，你看它翼展到25公尺哦，机长到16.35公尺，这么大一个飞机，那而且它没有什么隐身的涂料、隐身的设计，
那在上面来讲，一个涡扇发动机，那是不是很容易遭受到地面的导弹或者是空导弹的射击？我觉得就这一点来讲，它有做好自己防护的任务。譬如说是它可以携带红外线，它可以携带电子干扰舱啊，对你这些导弹来袭导弹做电子干扰啊，或者是它自己本身也可以携带这个所谓的PD-12这款射程120公里的导弹，可以做有效的基本的自我防卫的任务。所以这方面来讲，应该我觉得不管对第一岛链日本或者是我们台湾来讲，都是很大威胁的一种武器。好，这个是有关于中国大陆解放军的空优哦。刚刚特别提到的就是这一款在今天最近几天完成试飞的9天无人机。刚刚讲的都是空优，那海上呢有一些事情比较不寻常，我们要特别来做解读，就是因为我们看到这几天有许多包括中国大陆它的演习在日本的周边的海域在行走，那还有包括跟这个中俄之间的他们的这个轰炸机一起来做演习，也是沿着日本的周边。不过到目前为止，有关于海上一直都只是出动，看到的是辽宁号的航母，都没有出现到中国大陆的另外2艘重要的航母，包括了山东号跟福建号。现在也有专家来特别去解读说，会不会他们其实是战略预备队，也就是习近平压着这2艘重要的航母，还有更重要的一些背后盘算。杨老师又怎么解读？首先，我觉得有一个观念上哈，这一次辽宁舰进行的就是远海长航军演，它不是在日本周边海域，它在公海上。你看它的那个航线，它反而是避开了日本在这个区域冲绳群岛的一些岛屿的，就是接近所在。它都是在公海上。那当然，你要进入到第一岛链的以东，你要穿越宫古海峡。那宫古海峡也是公海。那穿越之后呢，还去2次告知日方的照越舰，我们要进行在航母以南，而不是以北，因为以北又比较接近，虽然还是在公海上，所以我觉得其实在它实际上的任务的演练过程当中啊，还是按照过去的就是它的规则以及国际上的规范，以及国际法跟海洋法的要求，所以日本媒体这边不断说啊，尤其是小泉那个防卫大臣，那在日本周边的海域执行，那对我国的安全造成影响。那这个区域所有的海军都是如此啊。那当然，中俄的就是轰炸机6架加2架的，就是航行，它可以说是沿着日本的，就是冲绳群岛的这个周围，虽然它也是在公海的上空，因此我是觉得在这一次。大家各国，包含美国，对于甚至这个所谓的雷达照射的问题那没什么太大意见，因为大家都看得懂。刚才张将军讲得很清楚啊，我在这边做演练，你自己跑过来探头过来，我瞪你一眼，警告你一下，也没有打一下你，也没有干什么，是你自己这个技术比我差，然后呢，这个武器比我差，那你一定要跑那么近。我瞪你一眼，你跑回去晚上2点钟开记者会哇哇叫，这个太幼稚了啦！我觉得，然后呢，哇哇叫还不够了之后呢，还不准所有的日本的军方的人出来讲话，都是他一个人在讲，大家听不太懂他讲什么。然后呢，这样子还不够，还要找的像是北约啊、美国。这个时候为什么北约、美国会出来？因为中俄的这个飞机的巡航，因为俄罗斯的参与。我觉得北约跟美国对俄罗斯的军事的动向是更为就是比较警觉那我再讲到就是山东、福建，他们现在都在三亚港那你看辽宁舰是12年服役，山东舰是19年，福建号呢是25年，今年你这一次他派辽宁舰做相关的服役，当然第一个这是演练，第二个也是针对高市讲的台湾有事。某一种程度军事上的一种就是威慑，那不需要再用到其他2个航空母舰。那福建号目前虽然服役，但是舰载机还没有满载呈现过我们在等待它的这个呈现。可是呢，山东舰是自主突破，那福建号你看到它这个技术上的这个就是要进很清楚。辽宁舰从这个1988年的下水，2012年才开始服役，到现在，其实你不能说它老而是说
它离现在第2艘、第3艘，甚至第4艘可能会10万吨级的，就是004，都当然已经是前一代的了哈。对。因此，我觉得这一次就足够。那而且目标也不是要去跟日本开战嘛。对。也不是说要去把你打下什么东西。你看，我都锁定你那么久了，30分钟，而且在148公里，如果 NHK 讲的没有错的话，那其实就表示 F-15的这个性能其实比歼15差得很远。你在148就被人家锁定，而 F-15的雷达148公里还侦测不到。哦，那你被锁定之后，我现在讲锁定是我们的假设说法，他讲的是照射。哦，但不管怎么样，其实你距离这么近，然后差别这么大的情况之下，我觉得日本的自卫队的军官们都看懂。只不过是现在日本的国内的这种民粹氛围太严重了。那我觉得这个反而对日本的政治以及日中关系、中日关系都不太好。今天要来看到的是辽宁号绕着日本走，这一次还加上了这个补给舰闯入美日的训练空域。解放军现在是要把远洋压境变成一个常态了吗？另外，我们今天也会特别来关心的是，前几天关心的都是在第1岛链，那么现在是不是也跨足到第2岛链？因为在这边也被大陆给插旗了，美日增援线会被封死吗？高市这个时候急着找川普，原因又是什么？今天会来做解读。3个火线话题，今天我们请来宾来特别帮我们做解读。首先，现在来看到是辽宁号的这个路径闯入了在美日原本的这个训练空域当中，而且加入了刚刚提到的补给舰。解放军是在测试远洋要把它常态化吗？到底会在这边走多久呢？是要打破日本的整个防线节奏吗？美日台海这个增援的这个援助线会不会遭到封锁呢？第二件事情来看到是在第2岛链，现在又发生什么事情了？来看到大陆现在密集的在这个地方密克罗尼西亚，也就是2战日本跑道这边重建哦。这个地方很关键，因为它其实在第2岛链离关岛只有仅900公里而已。大陆是在对美军太平洋后方来直接亮剑吗？最后我们今天也会来关心到，在6号的时候，大家还记得吗？当时解放军它的这个军机，也就是歼15的雷达，不是锁定了日本的 F-15整整30分钟的时间吗？日本第一时间其实一开始没有说太多话，但是几天之后，小泉也出来说话了。小泉特别有提到，中方啊，确实他们是有通报那一天会做演训的，但是小泉也说了，中方没有给任何有关于空域时间跟坐标这场演习的相关资讯。这样子的一个发言是代表说，大陆方面资讯的疏漏，还是故意让日方没有办法去避让呢？高市这个时候急着找川普来见面，原因又是什么？今天都会一起的来做解读。我们先来关心到辽宁舰的一个动态，因为这是来自于日本防卫省紧急证实的。辽宁号现在一直走，已经杀到了东京冲之鸟岛北方的一个海域，并且和补给舰一起来做会合。疑似呢，现在看起来它是不是要展开一个比较长时间，甚至现在预估来自于日本防卫省的预估，可能长达1个月的远洋的一个行动呢？而且在过去短短3天，辽宁号的舰载机起降次数也非常的频繁，高达了140次。我们来看到日本的官员又怎么说呢？他说，现在如果来观察一下辽宁号的轨迹呀，其实是和当时美日这个演训的空域的轨迹是有相似的。我们来请导播 Q 到下一张 CG 来带我们看一下这几天辽宁号到底是怎么走的。来，我们请导播 Q 一下。好，辽宁号其实从12月5号到12月9号，来自于日方特别的公布，是大概是这样红线这样子走的。好，那也就是沿着包括了日本，等于是绕着日本，然后也有经过在这个宫古海峡这边，然后呢一路的往这个琉球的南方，再往刚刚提到的冲之鸟岛的北方来做这个路径的走啊。那么大家也在看说，辽宁号的轨迹是不是有意要侵入，也就是这个美日原本的演训空域跟舰载机在这边做起降，他认为这是一个挑衅的行为。我们来回到上一章，那其实呢，现在更让美日非常紧张的事情，还有就是在琉球的东南海域。东南海域这边之所以重要，是因为它是美军横须贺航母群还有日本舰队南下支援台海必须要经过的地方。但是看到解放军的各种武器现在都摆出来了，不管是055啊，或者是052D 等等。中国媒体形容这是行动版本的封锁行动，而刚刚提到的，其实
这个解放军对于美日的警告不只是在第一岛链而已，是不是也包含现在还有第二岛链呢？因为地缘专家这边也做出了一个评估，说中国大陆现在正在这个地方密克罗尼西亚重建二战日本帝国的机场跑道，这个地方离关岛第二岛链只有900公里而已。我们来看到跑道的规模，包括了它的长度1000公尺，宽100公尺。过去美军曾经试图要去修复这个地方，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要特别来请教将军怎么看辽宁号这一次闯入美日的训练区，是在测试美日的底线吗？加入了补给舰所代表的意义又是什么？厉将军怎么看？我请导播把刚才那张辽宁舰的航行图，那张西机帮我们放出来。我跟各位报告一下这是这个美日这个联合演习的位置就是在12月6号到12月7号这块区域，美日在这边做这个联合的军演，那总共划分为3块区域。那很明显的，辽宁号从他们中间切过去了，这要勇闯3关这个我如果说是关羽当年过5关斩6将，他虽然说没有斩6将，但是也勇闯3关，从这边闯过去。在我们看这张图之前，我再给各位看一张图，非常巧妙。大家记不记得高市早苗什么时候上美国的华盛顿号航母去？大家记不记得那时候他跟川普2个坐着直升机，还在这个军舰上面这个手舞足蹈在那边跳舞。那天是10月28号，完了以后，川普就到韩国去参加 APEC。可见的华盛顿号航母那时候是停在日本横须贺这个军港的那我给各位看一下，因为这个最新的讯息来讲，因为这个还没有办法掌握到后续的建制的活动，我现在这个讯息只有到12月7号。那你看，在太平洋这个西部来讲的话，中国的辽宁号正在跟美国的华盛顿航母两者正在跳一场 tango 的舞我们看一下，这个12月4号的时候12月5号的时候，辽宁舰还在这边正要出发。那12月4号的时候，华盛顿号在哪里？在关岛。我刚刚讲了，他之前在横须贺，他为什么这时候到关岛了？表示他是不是已经知道有这个默契？知道说是辽宁号要从这边过来，所以他先避开了他先避开了，这就跳探戈嘛，你进一步我就退一步第二个来讲，我们看辽宁号12月7号到这边的时候，那这个时候这个华盛顿号它开始准备要回去，12月7号它到这个位置，准备要回华盛顿航母。这时候辽宁号干嘛？我们再回到刚刚那张图，我给各位看一下，你就知道我用这张图来看，好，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时候。辽宁舰掉头了，他不再往北了，他回头，就可见的说是他要过来的时候，这个华盛顿号让开，华盛顿号要回去的时候，他往南走双方都避开。那双方来讲是巧合，还是双方有事先沟通过，这避免王见王很尴尬所以我们知道如果从以上这种动作。很明显的高市早苗被川普卖掉了他根本就不晓得，其实中美之间是不是有这种默契。那唯一一个没有参与其中的那个人叫高市早苗。但是现在来讲，原来辽宁舰过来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它是没有带补给舰的，它只有带这个护卫的055大驱跟054护卫舰。那我们原来以为它是会从大隅海峡那边绕一圈就回去了，因为如果你没有补给舰，你在海面上面航行时间是不能够长久的。但是这个属于一种战术性威吓的行动。可是当补给舰到了以后，就从战术提升到战略层级，因为它会在这个地方停留时间会很久那会多久？我们现在原则上，如果是一艘的话，那可能是1个月的时间。那它有可能换了，我第2艘的补给舰再来，那这个时间很长。那第3个，为什么要停在这个地方停那么久？很明显的，因为高市早苗讲的那句话，就是如果说台湾有事，就会启动日本的存亡危机事态，那他就会做什么？可以行使集体防卫权。什么叫集体行使集体防卫权？顾名思义，就是联合美国、日本还有台湾来共同跟解放军来这个对战所以叫做集体行使防卫权。那日本来讲，如果说要介入台湾军事行动要介入台湾的话，很明显，他一定不管是美军从横须贺军港要下来，或者是日本的军舰从这个东京湾各个军港会往南行驶。那各位可以看到如果这时候我们看一下，如果这个时候它停在这个地方，辽宁舰航母战斗群停在这个地方，是不是很明显的就是
反介入跟区域拒止。对，我们原来以为反介入区域拒止是针对关岛美军的基地，但事实上，如果说针对日军来讲的话，他在这个地方也可以做一个反介入跟区域拒止的作战，这是第二个目的。我觉得就是很明显他在做这个演练。第三个，我觉得这个时候停留在那边1个月是加强部队的训练，因为这时候天气是冬天，所以北方那边是严寒气候，尤其是这个礼拜6听说这个寒流会来，包括我们台湾都会很冷，那何况北纬度这么高的舰艇在那个地方，再加上东北季风，我想风浪一定很大，对海军的官兵来讲是一个很严格的一个训练。所以我觉得仗在哪里打，部队就要在哪里训。以后仗要在这边打，那解放军就在这边练兵，然后从苦从严从难，在最艰困的气候之下，从事最艰难的训练。好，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目前解放军的位置，这个辽宁号主要都还是在第一岛链，目的除了做这道区域拒止之外，还有不断的做它的演训，做它的训练。那另一方面，我们也来提到的是说，会不会它已经不再只是存在第一岛链而已？现在呢，它把它的势力扩大到第二岛链。我们要来持续关心的就是大陆现在在密克罗尼西亚重建的2战当时的日本的这个跑道，这个是第二岛链的前置基地，还是对关岛直接亮剑？解放军真的有办法打到第二岛链吗？委员怎么看？这个所谓的地缘政治专家发这一条消息啊，这是白目到家了。那是很单纯的中国的民间企业去承包这个机场的修护工程而已。为什么我很确定这样说呢？第一个，这个密克罗尼西亚联邦啊，它有7个机场，这个机场也不是离关岛最近的。换句话说，他们大部分有607个岛礁。整体组成主要叫做加洛林群岛。那加洛林群岛哈，这个瓦雷埃啊，它是 atoll， 是一个环礁，它不是一整块的，它刚好是在最靠近这个西边的，而它北面呢还有2、3个机场离关岛更近，所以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啊，那第一个，它有7个机场，它不是唯一的机场。第二个，更重要一点了，密克罗尼西亚。它本来是美国托管的土地，然后在1979年经过公民投票独立，1986年跟美国签了一个叫做自由联系条约。什么叫做自由联系条约？表面上叫自由，但是联系的意思就是我是美国的附属国。也就是它独立只有在内政跟部分外交独立，其他的国防全部归美国管。那你说这个国家被美国国防控制的，解放军可以盖一个第二跑道，还可以做军事使用，这会不会太白目的一个判断了？那不可能的事情，就是很单纯的找个民间公司去承包，那或许中国政府有补贴一点，但是基本上还是美国出钱在养这个国家，它的地位跟什么一样？跟帛琉一样，跟帛琉一样，所以。我是觉得这样的判断说，哇，这个第二岛链机场就是中国在兴建，这中国以后要控制，中国要用，就跟当时的香港大公报在炒作那个什么，那个巴拿马运河一样，无知啊。好，这个是针对于这一件事情，有关于第二岛链的兴建。那我们也来重拾一下当时中日争议的这个事情爆发，其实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日子就是在6号当天，大家还记得吗？当时解放军的歼15不是用火控雷达锁定日本的 F-15整整半个小时的时间吗？这件事情6号发生，那其实日本的官方也没有做太多的回应，只有做批评。但是事隔多天，在昨天的时候，小泉进次郎他突然间针对这件事情出来说明了，他就承认说，确实啦，没错，中方当时确实有事前通知日方说他们要进行飞训，但是小泉进次郎也批啊，他说自卫队还是没有收到任何中方有关于他们演训的空域时间跟具体的坐标的资讯。好，另外官房长就态度更强硬了，他说。不管怎么样啦，大陆就算有没有通知你侵犯领空，我们还是要做反制。那另外一方面，确实现在高市早苗面临非常大的政治压力，他也在10日公开喊话，尽快要和川普见面举行领袖会谈，被视为是不断的向美国喊话，要来对中国大陆施压吗？赖老师怎么看？这些论坛、这些论点都是军国主义者的论调啊，这个非常的明确。为什么？因为第一个，没有人进入日本的领空，所以日本的自己的防卫部门也说，
大陆都没有进入日本的领空。那既然没有的话，那你穆延展讲的什么鬼话？也就是根本没有进入你的领空，那你怎么突然间讲说只要侵犯领空就要反制？没有人进入领空啊！这个我想这是一个第一个非常明白的一件事情，这是叫做鬼话。第二个呢，就是小泉一开始的时候就讲谎话，中国大陆明明有通知，他故意说没有通知，所以他说谎，而且故意在半夜2点的时候，那么告诉国际说他那个中国大陆侵犯我们了，那他是公然说谎。第二个呢，根本没有用火控雷达，他讲成用火控雷达，好多人还引用日本的说法，而不用中国大陆说法。中国大陆说我是用雷达照射啊，那日本就说是火控雷达，那很多人就相信日本人。那军国主义者一直在说谎，还有人会相信他们，然后用火控雷达，这个简直是一个人类间最大的笑话。好，现在小泉自己也知道，大陆一个证据一个政治牌给你看的时候，那难看啊，因为你用火控雷达上面都有记录嘛，那不是火控雷达嘛，所以他自己就悄悄的又改变成为叫做雷达照射啊，这个就是日本军国主义者他们一贯的伎俩。好，那现在的问题是这样子，他现在2次说谎都被打脸了，那怎么办？就只好硬凹，说你没有告诉我具体的坐标。我想请问一下，航母是移动性的，你刚刚看到一个航机图，你已经告诉我们了，它从12月6号以后到7号的时候走了600公里。12月6号到7号走了600公里，都在移动的时候，我还告诉你我的航向啊！这全世界哪有这种事情？我还告诉你我的航向，这个简直是人类间更大的笑话。所以这个人讲的都是没有知识，连常识都不如的一个笑话。这我觉得这是另外一个部分。第三个，11月7号，当你高市早苗开始在挑衅中国大陆的时候，中国大陆3艘战舰都已经穿越你大隅海峡到你的青津海峡了。这个等于是2国之间的军事的紧张关系已经拉高了，拉高了，你就自己知道说，如果你要再去惹的话，那情况就会恶化。小泉接着跑去与那国岛说：“我撞了034哦，我要打你哦。”那中国大陆无人机就飞过来了嘛。好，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下，双方的关系紧张的关系越来越拉高了。现在航母穿越了宫古海峡，在国际公海这个海域进行这个起降的演训，已经通报你了。说我现在开始进行起降演训了，那理论上讲，一般来讲，一个正常的一个国家，它基本的做法就是说保持一个距离，保持一个距离，而且呢，通常都是水面的舰队跟在一个安全的一个距离。过去的标准做法都是如此，结果你多次的派你的战斗机，尤其是 F-15的战机，你飞到这个里面来，被照那是刚刚好而已，把你赶走只是刚刚好而已。被赶了以后被照了，那技不如人嘛。大陆解放军的战机就是比你好嘛，然后被人的装备就是比你好，你被打败了还哭哭啼啼，然后连续说谎，这个简直是人类间最可笑的事。我是看到那个军国主义者，我就觉得这种嘴脸真的是对我们来讲太熟悉了。我从小我父亲就告诉我，他们都是抗战过来的，他们就说日本人就是满口谎话，这些军国主义者就是满口谎话。